十三号就开学了。该县政府为了确保有安全卫生的上课环境，教育处环保局准备防疫物资倾销校园。十号县长王章良视察上课国小防疫准备。这个就是每一班里面所应该会有的我们的防疫物资，像口罩、枪支，每一班都是，所以早晚要领的话，都就会。上河国小校长陈志峰介绍校内各项防疫物资准备状况。王章良警方教室视察环境消毒工课，也了解学校开学了后用餐状况。那尽管整个社会大概把 COVID-19 当作是传染病，那当作跟感冒一样跟它共处，但是又多了这样的一个疾病基本上它还是疾病所以相关的一些这个准备的一些消毒跟量体温的工作。那我想还是要做这个进行，那只是在整个所谓的这个强度跟紧张度稍微有点下降，那有一些或多或少的防疫措施还是要去进行，所以今天特别来做一些视察，来看看学校的相关的准备工作。那看起来还是所有的学校那还是如常的，那该有的一些温度计消毒。那包括口罩，包括小朋友如果有这样的一个症状的时候相关后面处理的标准作业程序全部都有。那我们希望每个学校做好准备。王章良讲，虽然即摆疫情较无遐紧张，可是传染性阁有，上基本的消毒、量体温的工课拢一定要进行。关爱学校嘛，以标准证书继续落实。记者黄佩佳观察报道。